各位大家好，今天我们来介绍上一期我们介绍了肥尾手工，那我们这一期来介绍豹纹手工。对，那我们通常我的手工是饲养在一个爬柜里面，那这爬柜其实很方便，就是它里面已经有内控的一些控温度这样子，然后里面有加热垫了，所以其实里面就是很简单，就放一个水盆跟一个锅去饲养它们。其实我觉得爬柜还蛮简单的。那如果你要喂食的时候，就是把它拉出来，然后把洗菜加进去，然后喂它吃，速度喂食方便又简洁，所以其实我还蛮推荐，如果你养多只的话，其实爬柜蛮适合的。好，那我们就来接下来进入我们的正题，介绍豹纹手工哦。那今天介绍这一只，它也是川普白化的豹纹手工，它是公的，然后它非常的大只，它也是非常的大，体长应该有超过20公分以上了吧？对，也很漂亮。然后你看，就真的是豹纹的感觉，很可爱。豹纹手工相较于肥尾不一样的话，它们就是看它们的四肢就比较长一点，然后嘴巴鼻纹那个地方就会比较长，然后也比较大只。把它抓出来给你们看一下，相较于我的手，它就很大，然后它们速度也非常的快，相较于肥尾的话。那豹纹手工它是有些会有巨人手工的基因，它就会显示的会比较大只一点。对，那这只尾巴非常的肥厚。在我们介绍这一只呢，这一只就是菊化的手工，你就可以看得出来，它身体比较呈现于橘色，然后尾巴会有一些橘白啊，比较杂色一点的，好，就会比较橘化的感觉。好，它们就会比较相较于那个肥尾的话，它们就会比较有一点刺激，它们就会比较警戒性强。但是它们如果其实大一点，它们就比较长大的话，它们其实比较容易上手，只是它们就会比较害怕。那豹纹手工一样还是会断尾的哦，所以还是要注意小心一下。它们警戒心就比肥尾比较强硬一点，但其实它们成体时候抓其实都还好，不太会咬人。那这一只就是日燕。它是有巨人基因的日燕手工，对，所以它就会比别人还要大只，体长也会比较大。看，那日燕跟菊化不一样的是，它的比较纯漂亮的日燕的话，它的尾巴是几乎都是橘色的，这是比较深橘，然后这个的颜色就会比较淡一点，然后增加一些白色这样子，那是日燕手工。那手工几乎都是夜行性的，所以他们白天几乎都是躲在窝里面睡觉，然后到晚上的时候他们才会出来活动。所以因为现在是白色的时候是白天，所以他们几乎都躲在窝里。那这一只也是日夜手工，对，它是母的，就看得出来跟刚刚那一只公的日燕差不多。那这一只的日燕的橘色比较没有那么深，它是比较属于黄橘色一点，没有像刚刚那个橘色比较深厚。那日燕就会有它们的颜色的深浅啊，那去判断这样子，有可能它日燕其实就是川普白化加上日燕加上菊化，好，然后再加上这两种基因所造成的，所以会有日燕的效果这样，然后看它带的白化基因比较多还是
橘化的基因比较多，然后就会呈现它们的颜色。比较温驯的豹纹手工其实也是可以上手啊，是没有问题。其实它们成体过后都会比较上手，幼体的话就会比较紧张。那其实不用急着说哦，为什么我们家的手工都会咬人啊，幼体都会暴冲啊，都躲起来不让人家看啊，然后什么之类的。其实他们到长大的时候就会稳定了，稳定之后他们就会比较容易上手，不会暴冲。再来就是它环境还没适应，它当然就会比较暴冲一下。你不用太过于担心说哦不亲人啊，或者是无法上手。那毕竟他们就是爬虫动物嘛，爬虫动物本身就是比较不属于就是像猫啊狗啊这样子容易让你可以温暖你的心灵啊或什么之类容易上手啊，然后比较温驯之类的。你要记住他们就是爬虫动物，他们本身就是独居的。对，那有些可能你可以训练到它比较可以亲近你。如果你只有1只2只，其实你可以做这样的训练，慢慢的跟它每天做互动。那像我们是大量的，可能就10几20只的话，可能没有办法，就是每只都每一天都有花时间去跟它做互动。但其实在喂食之后，你可以慢慢的跟它做一些小小的互动是没问题的。再介绍这一只就是我们的暴风雪，这只小帅哥，他很暴冲，对，所以就所谓幼体很暴冲，有没有？所以我们尽量就是要小心一点，他们真的有时候真的会咬人。那等它长大之后就比较好一点了。关起来，把它关起来，不然它会跑掉，很恐怖的。然后再介绍我们这一只可爱的，这个就是恶魔白酒。对，恶魔白酒就是川白配上暴风雪，再配上日食盐3种基因，它们就会变成恶魔白酒。那有些还会有些那个是雪花的，就再配上超雪的基因，就会有超雪的雪花白酒很难念。对，但它们真的很漂亮，就是全白色的。那你看出来日食眼，它眼睛全部都是黑的，有些全黑，有些是全红。那其实豹纹一般都是像这种眼睛，对，都是这种眼睛。那也有日食眼啊什么之类的。那恶魔白酒真的蛮漂亮的。再呢，这一只就是超雪川白，就是超雪的基因配上川白的基因，就会变成这个样子。目前都还是幼体，很暴冲。那这眼睛就是没有日食眼啊，就是比较瞳孔跟眼球眼白是分离的。那这一只就是标准雪花，一般的雪花的这还是幼体，等它长大的时候，它身上就黑点会多，然后身上黄色的地方也变比较黄。所以豹纹的小时候跟长大其实都会有差别的，所以你小时候可能看它是这个样子，但是它长大之后它就会变成另外一个样子，所以还蛮可爱的。你依照它的基因不同而有所变化。对。那豹纹手工的饲养方式就跟肥尾手工是一样的，一样就是加热电水盆，然后窝，没有什么特别的不一样。对，它们只是品种不一样，长相不一样。那吃的一样，就是一样蟋蟀啊、杜比啊之类的。那我们今
今天就抱纹手工介绍到这里，那之后会再继续帮你们介绍其他的东西。那如果有喜欢的话，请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谢谢你哦，拜拜。